槟城慈济幼儿园的老师带领孩子到民防局送爱。对，拉牌。OK， 你们现在来这边是民防部队。也体验救灾设备，了解如何在灾难发生时拯救灾民。八六拜慈济幼儿园也来到警察局，唱着爱国歌曲帮长官们按摩，把欢乐带给大家。提醒还是什么？去跟他们打招呼和送爱，因为他们会帮我们保护我们的国家。跟他讲感恩。为什么要跟他讲感恩？因为他帮我们照顾我们，帮我们抓坏人。想要长大变警察叔叔。然后？我要跟警察叔叔学。在北海消防局，慈济幼儿园的小朋友穿上厚重的消防衣，体验如何救火。消防的警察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会救的。透过送爱活动，感恩为社会付出的各行各业人士，也更珍惜当下的平安。大新闻陈瑞文、庄继志，马来西亚报道。